我非常没有安全感你有拍世界第一吗？有啊。我们重点不是在拍这个，重点是金砖9月1号，它的消费表又改变了。金砖消费表改变了，变怎样？它现在一样是2个小时2800，但是它现在改4人同席1人免费，而且是全天候免包厢费，所以就是1至6个人底单是2000，7人以上是3000，然后手台另外算嘛，手台一样不变，半个小时加400。对，有很多想要招待外宾的人，外宾就很喜欢做肢。我们有很多日本客或韩国客，他们就喜欢这种肢体语言的，因为聊不来嘛，聊不来我们只能做肢体语言的最好的点了。所以招待客的话，我会推这里，因为这边比较便宜。